天上课，马来西亚甲栋大爱幼儿园的小朋友热得满头大汗。我每天每一天在这边上，好吗？幼教老师把教室搬到户外，以塑料袋制成帐篷，让孩子透过直接感受体验学习。是要让孩子们呢、感受到，地球妈妈生病了，他们在这个空间上课让他们体会到温室效应。所以呢，我们就要做环保，还有不可以一直用多多的塑料袋，是吗？同样的体验也在吉隆坡班丹英达大爱幼儿园进行，老师教导孩子如何减缓温室效应。像我们怎样减少用那个塑胶袋呢？减保袋，减保袋。对了，他说要每天用环保袋，这个可以再重用的嘛？可以。可以啊，有时候如果它很肮脏的话，可以洗一洗，冲一冲，再拿去晾干，又再用。拯救地球刻不容缓，幼教生从小开始学习环保，懂得惜福爱物，这样未来地球才能改善。大爱新闻，今晚静林志勇、许国进，马来西亚报道。